天跟总编辑赵哥，大家好。孔爸去韩国了，他会带来让大家期待的一些报道。我们今天试的是速霸路 Impreza， 他换了一个新的底盘平台，是整个新的外观，然后内装，然后引擎、变速箱差不多。对，引擎就是稍微做了一些调整，轻了12公斤。动力方面，它最大马力就是114匹，对，要到6000多转，然后扭力是15.3公斤，哦，15.3公斤，然后也是3600多转，所以说它就是比较高转速区域的动力才会出来。动力配置，它是一个自然进气的一个4缸的水平对卧引擎，这一套动力在。就我们一般的乘用来讲，它是一个相当还算相当不错还实用的一台车款，一个动力配置，所以它不会太讲究所谓的这个性能的一个表现，所以整个加速啊，它的动力表现是非常的流畅，但是呢不会太凶暴。这个新的底盘平台 yes 是要说轻呢，感觉是车有轻了一点，是那其实感觉到是多了那一份刚性，觉得刚性比较好，至少比前代好，对，但是又觉得它就是一个让你乘坐呢，这个拥有一个不错的舒适性，然后又不会太强调性能表现的一个底盘设定。整个转向呢，我觉得这个精准度是有了，但是整个我觉得这个路感的这种路面回馈啊，是没有那么清晰明朗。对，但是还可以，就是说整个转向在这个行路上面，就一般的操作啊，乘用来讲的话是 OK 的，还是维持的这个过去的一些传统，比如说像它的底盘的竞速性，我觉得是还 OK， 还不错。这个底盘呢，整个在大多数的路面上面呢，它都会维持一个相当不错的一个竞速表现。这个 Impreza 跟我们以前印象中的。尺寸变了，外形也变了，是，那开起来的感觉就是偏向轿车了。对，那所以说这一代的朋友，如果你是想要一些操控感、运动性强一点的，应该要等它的 WRX 出来。对，对，包含它的外观就是偏向大众化的这种感觉。是是是，更少了一点啊。不过唯一不变的，它就是一个四轮驱动。对的，智慧型四轮驱动系统还是一个标配啊。是，那它除了当然台湾其实这个气候用不太到，但是其实在一些雨天啊高速的时候，是确实安全性稳定性是会比较好的。对，的确是。它的 CVT 配合它这个动力，我觉得刚刚好了。对，这个车款的买家应该就是规规矩矩，对，然后一般用车。是整个加速档位的变换都很流畅，但是就是不会有太激情的表现。对对，那原厂他也有强调说这一次的后座空间变比较好。对，然后我看一下资料，它其实这个车顶比上一代低一点，但是头部空间更好，因为它这个新的底盘平台换了之后，是我们坐姿会比较低一点。对，所以反而头部还空间也变好。所以不管是前座后座的空间是比上一代更好的。这一次呢，其实进到座舱有一个陌生的感觉。它这一次内装全面做了升级，大概就熟悉的地方就是那个转速表跟速度表，还看得出来以前速霸路的感觉，一些影子还在。对，后来移到方向盘也变了，特别是中控台换一个很大的屏幕，是，但是等级比较高一点的车子就有大屏幕，是，然后变成触控屏幕。那这比较好的是它导入了 Apple 的 CarPlay， 对， Android 手机抱歉，它那个系统台湾是还没办法用，所以说 iPhone 的使用者非常方便。就感觉整个界面的操控啊，它的这个荧幕的这种触控的那种精准度啊，灵敏度比较高。对，所以我们整体像这样看过来之后，发觉它就是偏向了舒适、宁静、安全。是。反而它以前有的这种操控感、性能感，对，当然还是有一定的水准，但已经不是它的一个最强的重点。对，就是 Impreza 它所扮演的角色就跟过去有所不同啊，可能性能表现就有 WRX。对，它就把它做得更分明的区隔。是。